大家好，我的名字叫陆凡，来自上海，今年41岁。陆凡，欢迎你。这位是真爱网向我们推荐的男嘉宾。24位女生对陆凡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17号。您好，男嘉宾这里。您这个成绩真的得感谢上一个男嘉宾，你跟上一个男嘉宾比起来，真的是高端大气上档次，谢谢。非常谢谢，非常谢谢。19号。男嘉宾，我觉得男生嘛，头发还是越短越帅气啊。然后还是我刚才我底下的这些观众有人说你出场时候非常的帅，非常像鸟叔，很好。美妍姐姐，你刚才说头发越短越帅气，你说完这句话的时候，孟非老师那个嘴都已经笑到耳后根那儿了，那说明他已经帅到一定境界了。我不至于为这事乐美成这样。第一条片子。我叫陆凡，我是从小长在卢湾区的老上海人。90年代的时候，我去了德国，一去就是12年。因为不想回到自己的国家，接着做外国人，所以拒绝了加入德国国籍。现在我在一家德资企业工作，负责东区区域战略。我身上继承了一些老的普鲁士的风格，比如说工作中往往是对事不对人。以前跟德国的一些同事合作呢，虽然他们说我比较凶、比较狠，但是呢，他们也非常认同我对工作的一些态度。之后呢，也向我的老板推荐了我。当然，作为老上海人，我还是蛮注重生活的品质的，也就是说没有腔调了。其实生活的质量跟金钱没有什么太多的关系，往往是在于你能够发现生活中一些最细小的东西。我很喜欢阅读，画画扇面，骑个自行车穿梭于上海的大街小巷。对于男子汉，我有个人不同的看法。那种揪着自己的胸毛说自己是男人的人，我不太认同。我认为作为一个男子汉，应该有宽阔的胸怀，勇于承担。比如说给女孩子拿包，我觉得是一个非常绅士的行为，跟娘娘腔没有什么太多的关系。你认为呢？给不给女朋友拿包？这个4年前我们好像就讨论过啊。22号。男嘉宾这里，然后我不是一个大叔控，我想确认一下你是41还是34？这两个怎么会弄混的呀？其实是41。哎呀，他太年轻了。然后我本来是觉得我对就是35以上的男生是没有那种感觉，但是我觉得这位男嘉宾很好，然后很有魅力。我想问一下12号，今天这一场节目你举过1次手吗？你是上这儿来打酱油吗？是？好，算你1次了啊！来，你有问题吗？男嘉宾，我觉得你挺好的，考虑一下吧。我的个天哪！这句话是被我逼出来的吧？我收回我刚才说的话。谢谢孟爷爷。13号。就到了这个年纪，你之前有没有过婚史啊？应该没有婚史吧？有就有，没有没有。什么叫应该没有啊？你把它说清楚，到底有没有？很明确的告诉你，没有，我没有过婚史。到这个年纪还……其实这个，我帮他把没问完的那个半句话问出来。这个年纪的男人从来没结过婚，是不是会在哪方面有点毛病？对，我也想说，其实，在德国这很正常，没有任何的问题。大家包括女的，大家都是挺正常的。看下一条。现在我已经到了一个大男当婚的年龄了，我已经谈了10次恋爱。我的有些感情经历被朋友认为不太靠谱，比如说我谈过一个比我小16岁的女朋友，由于年龄上的差距，她的父母从一开始就非常的反对，但是恰恰因为这种压力，反倒使得我们走得更近了。当压力消失之后呢，两个人个性的一些冲突反倒暴露了出来。其实我认为年龄并不是最大的问题，我当时的女朋友她的心理年龄要比我成熟得多。随着年龄的增长和阅历的丰富，男人们会更珍惜自己内心深处的那点孩子气，而这点恰恰是女人们最不屑的，这点也非常的奇妙。
后来呢，我也尝试跟一些靠谱的适龄女青年去相亲，但是呢，我发现太物质了。我个人认为呢，目前的中国式的相亲呢，大家过于在乎物质上的匹配，而忽视了人和人之间的默契。我认为啊，婚姻并不是一道简单的数学题，1+1也不总是等于2。婚姻之后的几十年更需要感情的维护。比如说我的父母当年虽然面临很大的压力，但是那个40多年的风风雨雨都是有感情支撑的走过的。我现在呢越来越大叔了，我想知道我的真爱会在哪里呢？我想知道一下，你在片子当中说你交往过一个比你小10多岁的，那你现在来说你在交往女朋友的时候，你对年龄上有没有一个上限下限？我觉得年龄也好，或者是种族也好，这个都是其次的，关键还是你跟那个人是不是有感情。你那个10段感情里面，16岁的是差别最大的一个。其实不是，也不是，你那是不是比较多的都是比你小很多的？大概是什么样的分布？一般，其实黄老师有点爱听这个。我是。其实这个东西还真是随缘，也不一定。你有没有觉得，就是越年轻的女孩，她们会越不大喜欢你，性格当中的那个孩子气？一点没错。是啊，因为她们还小，她们急于摆脱稚气。对。女人年纪大一点的时候，可能会更喜欢有孩子气的男人。好，3号。我特别好奇，您这么大了才结婚，对于孩子这个方面，你是怎么考虑的？很现实的问题啊。这点我觉得我还是挺德国化的，就是说我以前在德国的时候也经常问他们，你们对孩子有什么需要？像德国的人，不管是家庭富裕或者不富裕，他们都会说一件事情，我就希望我的孩子是健康的，生理和心理上的健康。你要问中国家庭的话，经常会说，我希望我的孩子不要输在起跑线上。那这点让我很头疼。我为这个起跑线在节目中发过一通神经病，因为这个起跑线到底在哪？这也是我的困惑。我稍微插个嘴，我又想起来上次那个在德国专场那哥们儿，就你要不打断他可以一直说下去，一个人可以说半个小时。他也是会聊天的这种啊。对，特别会聊天。我想，我不知道说的对不对，我不是妇科大夫。我听说这个夫妻双方、男女双方年龄差距大一点，对下一代是怎么说呢？他好像跟医学没关系，可能跟那个成长环境，比如说年纪大一点的男的，相对来说经济条件好一点，能够提供的教育环境好一点。啊，看下一条。用现在比较时髦的话语来讲，陆帆是一个拥有一颗赤子之心的大叔，非常非常有爱心的人。他上个月刚刚从高速路上救下了一只受惊的小白猫。尽管我是他的好兄弟，他有时候呢也会有点小脾气，很认真的样子。他人很风趣幽默，也很有才气，只需要你给他一个讲台，5分钟，他能够回顾历史，放眼全球，展望未来的跟你说上5个小时。汪珊珊有问题吗？最后，我想说，其实我是1个月28天都会去酒吧的一个女孩，然后我其实特别想找一个大叔，然后能让我变得聪明一点，然后带我走出这个酒海的世界。啊，恭喜你进入到了男生群里，上去灭掉2盏灯回来。4号难得留灯。哎呀，真是难得呀！还需要灭掉1个，现在亮灯的是10号、12号、23号。有灯区别。哎呀！这个就叫会利用规则，有点像足球当中的这个合理冲撞这种。他在最后一刻你要灭灯的时候，他梆把灯爆了，你灭不掉了。其实我从小到大的偶像一般都是姜文、陈道明、陈宝国、张国立这种老 F4大叔型的人物，非常喜欢，非常欣赏，从初中就开始这样。你做的对。好，来，我们有请10号。谢谢。有请12号、23号。
们来看一下男嘉宾的心动女生是哪一位？看大屏幕，10项基本资料里边你选一下。我选那个闺房真容吧。好，4条辫子。大家好，这就是我的闺房。看我有一张大床，然后可以在上面肆无忌惮的翻滚。这是晚上睡觉的玩具，然后这是黄小鸭，这是兔小白。看，这是我的窗帘，但是我晚上睡觉的时候从不把它拉上，因为我怕黑，拉开它。我喜欢花花草草，给它们浇一浇水。我喜欢它们很简单，就是因为它们是绿色的。我现在暂住在朋友小两口家，我是个不速之客，一点都不讨人嫌。我们生活在一起呢，特别的和谐。可能是因为我也够勤快，见不得一点脏衣服，看见脏衣服呢就得洗。我坚决不用洗衣机，因为这样省水、省电、省机器。我穿也要穿玫红色，盖也要盖玫红色，戴呢也要戴玫红色。我全身都要玫红色，因为我要招桃花。Hello， 这里呢就是我一个简单的小家了。我在平时的生活当中呢，是一个非常喜欢手工的一个人。这里呢是我在网上淘来的一个小小的缝纫机，平时有空闲的时候呢，就用这些布和缝纫机做一些小的手工，送给了我的好朋友们。这是我的房间，以前我跟我爸妈一起住，房子很大，但有时候还是会觉得空荡荡的。现在这个房间虽然很小，但是我一个人住也还够了。搬了很多次家，但是有2样东西一直带在身边，一个是我爷爷的假牙，还有一个是他的烟斗。我小时候是我爷爷带大的，所以我跟我爷爷感情最要好。最后一个问题，我想问一下，如果你们现在背包要出去旅游的话，你们会选择去哪里？坐火车？坐火车。来，12号。坐火车去哪儿？去泰国可以坐火车吗？这个我们没听说过能坐火车能到那个地方。那就去云南那儿吧。因为那儿风景很好，沿路都可以看风景。刘桃林。很巧，我最近就有这个想法。那我暂时没有想好目的地，因为我觉得旅行的过程很重要。但是我想过，如果是国内的话，我一定要坐火车去到西藏，因为我觉得那是一个圣地。谢谢。盼不盼？我最近打算的计划就是去西藏，因为那里就是可以洗净一下我内心嘛。估计我们仨都是一样的。我想去布达拉宫，然后在山脚下礼拜，一直到礼拜那个布达拉宫门口。最后我们给那个谁，那个爆灯的啊，盼盼，给你最后一点时间。咱们2个有很多共同之处，因为我也是很注重生活品质的人，我也可以随时跟着男嘉宾去任何地方，我也可以很随性的，比如我这一段工作时间累了，我也马上可以歇一歇。我希望给一个接触的机会吧，因为还是需要彼此磨合一下，毕竟年龄差距有16岁。谢谢。好，你要做最后的决定了，坚持选择16号，有可能被拒绝，你一个人回去。另外3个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一位，想清楚告诉我们决定。那我直接上去吧。恭喜男女嘉宾获得了娃哈哈营养快捷幸福天线提供的爱琴海之旅。老师说我没想到男嘉宾最后会选我，蛮激动蛮兴奋的。12号呢，因为刚才梦瑶也提到他，然后从那个时候我就注意到他了。闺房真容的话，她的眉宇间的一些清纯或者青涩的感觉，让我非常的有触动。我知道年龄差异的话，可能会在沟通上出现一些问题，但我觉得是可以解决的。我个人认为呢，就是年龄的差距其实也是拓宽了双方生活的一个视野，有的时候恰恰能够给对方双方的感情腾出更多的一些心理和心理上的空间。然后那个令财神能不能帮我向何菜头问个好？我很喜欢他。我们12号女生何婷婷来到我们这个节目录节目啊，一共录了4次，举手的次数也没超过4次。她说的所有话浓缩在一块儿，不足40秒钟，她也牵手成功了，挺好的，效率很高啊。黄老师，你看着我这样看着我干嘛？你说还说多了，他好像没有举手4次，没有，肯定没有，他1次都没举过。然后呢，你对
对，那一次是我逼他说的。逼他比了一次，你是不是你把他逼走？不能这么说吧？黄老师，我把他逼走的。我负责任的说，我没逼。真的，我就想他说，我就想让他说句话而已。你们误会我了。我还有2句话说啊，就是我刚才看到盼盼，我是还挺感触的。你是我见过的最勇敢的女孩啊，就那么多次屡败屡战。这个不算最勇敢，而且还在这儿爆灯哐一下子，就是在这种情况下。而且我觉得我真的是月老级人物，我凑成好几对了已经。哦，是，所以我在这祝福你，希望有一天能有人为你而来，希望你早一点。会的，一定会的，你相信我这话。谢谢梦姐。而且还是说的那个话，他只能加一个限制语境是近一段时间来最勇敢的，在历史上有爆灯比你更多的，更勇敢的，坚持到最后找到幸福的。哎，我们要鼓励啊！观众朋友，如果想了解24位女嘉宾的个人资料和联系方式，现在可以拿起手机编辑短信81376加女嘉宾编号发送到1066666620，或者登录非诚勿扰的官方网站给他们留言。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百合网、真爱网、世纪佳缘网站，或者到我们的现场报名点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节目最后，感谢香飘飘奶茶，感谢娃哈哈营养快线以及全新上市沙龙品质飘柔贝瑞斯亲情赞助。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各位收看，下期再见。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有一个男嘉宾说到，他的人生3字经是自私、自大、自恋。对此我真的是不敢苟同啊！我以为，无论爱情关系是一种怎么样的特殊的、个人化的这种亲密关系，它始终还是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因此，人和人进行交往的时候，必须要坚持的一些基本的东西，它也是要服从的。比如说，要能够去关心别人的需要，要能够去善于满足他、乐于满足他。如果没有这些，我们不仅不会有良好的人际关系，也很难想象能够发展和建立一种和谐的爱情关系。所以每个年轻人可能在思考自己择偶、恋爱的时候的其他艺术和技巧的时候，是不是也能够反省一下自己的观念是不是正确的？在纷纷扰扰之间，我明亮了双目。